为什么每次助跑后感觉跳不起来，做了力量还是跳不高？这种情况可能是爆发力欠缺。留下身高体重、臂展摸高、深蹲重量，帮你分析。今天我们分享如何训练爆发力，坚持跟练和打卡，还有机会参与抽装备。训练开始，最后一个动作很关键。动作1：跪姿地雷杠爆发训练。固定好杠铃杆的一端，快速向前挺髋，将杠铃推至最高。对于起跳，髋有着很好的主导作用。这一动作能很好的利用髋发力。身边没有杠铃的话，可以用跪姿跳来替换。做4组，每组6到8次。动作2：坐姿爆发跳。以坐姿形态为起始点，双脚触地后快速向上跳跃，下肢蹬地，核心传导，跳至最高，很好的提升爆发力。每次腰背挺直，核心收紧。做5组，每组5到6次。动作3：杠铃火箭推，提升全身爆发力的一个训练动作。每次浅蹲至你正常起跳的角度，髋膝踝3倍伸展，将杠铃推至最高。没有杠铃可以用半蹲跳来代替。做4组，每组6到8次。这些训练结束后，可以衔接1至2组跳跃训练。下期我们展开说说为什么。关注我暴涨弹跳。